姐妹大家好，今天是十二月十九，古历十月十二，欢迎收看早起新闻，我是蔡佩莹。两年前，厄瓜多强烈地震，美国驻在之间前往赈灾援助，一直陪伴到现在。李圣文森特市重建教堂的工程，年底新完成修路的宿舍。驻在之间看到建筑物的外观，也感受到民众的信心在恢复。Estamos aquí viendo un poco de cómo avanza la construcción del complejo San Andrés de Canoa. Tenemos casi listas las casas del párroco y la casa de las hermanas o de las monjas. Este proyecto lo financia la Fundación Suchi. Con la iglesia vieja, el techo era muy pesado y eso hizo de que la estructura fallara. Estamos en un lugar altamente sísmico y tenemos que prever que pase cualquier cosa como esa.Ya desde el primer instante que comenzamos la construcción, se vio el hecho de que la gente cambió su forma de pensar y se podría decir, y siempre lo digo, que la esperanza volvió. Después de 2 años y medio ya, y un poco más de que pasó el terremoto, vemos que ustedes no nos olvidan, así como nosotros jamás los podremos olvidar. El trabajo que Suchi está haciendo es un trabajo muy hermoso, como también el grupo de voluntarios que ya se está sumando poco a poco, y para uno es muy, muy grande de ver cómo la gente va respondiendo. Hay mucho cariño, hay muchaseguridad y hay mucha confianza en la Fundación Suchi. Dijeron que volvían y nos están demostrando que sí, que han vuelto, porque se van a quedar para siempre en nuestras mentes y en nuestros corazones. Con nuestra querida Fundación, que es nuestra familia, y también agradecemos la presencia de cada uno de ustedes que han venido acá. Entrega tus dones.Uno no se sigue a la religión, uno lo que le llena es servir al que lo necesita. Yo en ellos siento una misión muy hermosa porque ellos comparten desde su ser como personas y también nosotros también unirnos esos lazos de fraternidad. Gracias allá a Taiwán, a la maestra Chen Chen. Un saludo fraterno para ella de parte de aquí de todos nosotros, de aquí de la población de Canoa.Celebro junto a la Fundación Suchi este día especial. Cada vez que la Fundación Suchi visite nuestras tierras, para nosotros será un evento muy especial.美国加州林火已经烧十几天，造成79个人死亡，将近1300人下落不明。大火一直在烧，空气非常的歹。离南加州的乌尔西火场已经是大火控制将近90%，目前是严重的雾霾影响民众健康。北加州坎普林火都烧掉将近一个芝加哥大小土地，控制60%。在这拜六，川普特别前往看灾，表示联邦政府会全力来提供援助。当地气象局预测。北加州天冬时拜二连续3天会有落雨，专家提醒，虽然对打火有帮助，减少空污的问题，不过烦恼讲林地烧掉会引起到土石流的灾情。在美国今年正式来培训成为驻籍委员的陈静典，在2015年在大陆投资生意失败，来到美国想要来重新创业。不过咧，这几年伊的太太来患病，而且是拢无啥熟悉，透过着电话向驻籍人求助，志刚去关怀，对一家人用心陪伴。租借美国总会伫遮发放食物予贫困家庭已经2年，陈静典总是全心全意服务，偷偷啊放下失去太太的痛苦。那我就邀约说，静典师兄，你年轻力壮，可不可以来跟我们一起来做蔬果发放？那他一口就答应，因为他也是非常热诚的。那然后他说，以前因为忙于做生意，只是鼓励师姐去做慈济，那么现在他有机会出来，我就鼓励他。2015年，陈静典投资失败，来到美国，想要重新开始。没想到过两年，太太破病，
走投无路的时阵，想到伫大陆的组织发青。陈静典靠着大陆组织志工帮忙，找到伫美国洛杉矶的组织人，解决了伊的困难了后，伊嘛悲愤成为组织志工。小心师姐走了之后，我一直也在考虑，也在思维，我是不是真的要沉住心来学习，去做才能可以做好事，不要一味的冲。非常感动我们师兄师姐对我对我家小贤，对我们小孩他们的关心关怀。哎，陈先生大人蛮好，我都蛮喜欢他的，他的人蛮很会帮助人，所以呢，我就有一个方法想帮助他。在陈静典鼓励之下，超级市场的柜台放了竹筒啊，希望汇合更多爱的力量，跟大家做伙守护再做好。台新闻洛淑丽、叶静红、周晴，美国报道。都要这是印尼同胞的新年，组织马来西亚分会来邀请组织照顾好同阿家做伙。李冰城准备食物，也有节目。今年以《滴答岁月》为主题，由印尼同胞演出当年李菜市亚来抗暴的情形，鼓励大家来汇集首先行大爱。屠妖节庆祝公民正夜黑暗，是印度裔同胞重要节日。槟城警署堂特别做装饰，充满过节的气氛。节目的重点，丰收舞嘛由志工负责编排指导。很喜悦的丰收舞，那么孩子们在雨中呢，拿着他们的丰收的那些农作物呢，一直在舞着，很高兴，就好像我们慈济人带着竹筒树叶回家来那样般的喜悦。今年以滴答的岁月为主题，照顾好囡仔重演当年伫个菜市啊看幕的情形。一工扛五角，小事积大身，伊嘛为生活中落实。早点满满滴答啊回娘家，也够有人因为囡仔受冻病破滴答啊。Saya dua ini saya taruh tambung ni untuk bagi orang susah pada saya. Kerana ada banyak orang lagi susah pada saya. 心心真主动，嘛真努力。除了翕全家福，也够几斤的好布，要让人拢有带来到厝里的感觉。叫感恩户来回来我们进食堂，就是其实。就好像我们欢迎我们的贵宾来我们的家这样，我们就要让人家有一种归宿感呐、啊。有这个好像是你回家，就好像我们回心灵故乡这样。发红礼包，也够有热闹的印度舞，一人一身的邀请，更开始开发大家爱心。Orang-orang yang tak ada makan tu nangis-nangis kan, itu saya banyak sakit susah hati saya. Ada ke tak ada ke tak lah, sikit pun sudah okey lah. Janji sikit kita tolong pun kita menyati pun sudah banyak happy.互相的宗教虽然不同，不过有同款的大爱，感受到的欢喜是更加加倍。台新闻马来西亚报道。广东东莞加广西南宁组织志工定期探访养老院，为台湾来的志工将对父母的思念化为大爱，身体力行。东莞敬老院的阿公阿妈真早就识识组织志工的探访，就算讲讲到广东话，嘛是会当了解到来自台湾的志工想要传达的关心。想爱就大富大贵，大富大贵哟！听懂听懂，大富大贵，感谢大富大贵，我大富大贵，我怕他们啦，我还是不懂就逗啊。有心关怀，充满了爱，但收入来探视几礼拜。早就把这当作是家己的后头厝，欢喜，你知道吧？你没有办法照顾到妈妈，找回自己做女儿的感觉。到三工七面洗脚，护长者嘛真欢喜，亲像这位老阿妈，耳康无好，无爱出门，嘛无爱交人来往，但若有组织人会当让伊欢喜。其实第一次来的时候，他都不让我们碰的，后来慢慢的跟他沟通，他。每次来都希望我帮他洗，帮他泡脚，然后打水给他泡啊，他会很开心。在南宁，组织人嘛陪着阿公阿妈同乐，而且为着这两位老阿妈举办着纪念。退休几十年啦，都没见过面，这一次能够见一面，确实也是很好。这位细汉查某囡仔放下功课，嘛要来分口琴，互长者听。古筝啊，古琴啊，这样那个声音比较低嘛，因为口琴的吹出来那个气氛比较活跃，
会开心一点。如果我不去的话，就越去少了，就当没看见爷爷奶奶。他说我外公跟爷爷走了，我都没得看见他们。那我都多去一下老人院，看看这些爷爷奶奶。除了弥补心中遗憾，也抚慰孤单的心。大新闻综合报道。台中一个86岁的彩云阿嬷，独居十几年，精神不甚稳定。伊住的厝是受这一个有一挂问题，这几天提报请中区营建处协助，耐心修理伊的厝顶，也搁将室内重新油漆。老旧屋顶瓦片落雨弄会漏水，营建处人员请师傅来维修。志刚也来协助，把厝内底有壁癌的所在重新油漆。你家你擦得这么水，你看，你水无？我想这个建筑很老旧啊，可是它有其他地方可能会造成一些比如说漏水的现象，像是顶层上的里面就是说，把它当成是我们自己要用的家。86岁彩云阿嬷，家己住十几年，精神时好时歹。住伫附近的住宅志工张树清，常常来家关心。我就是来汤，安那来遐，看我煮的酸辣汤、红豆汤。众生若欢喜，啊，咱这菩萨就欢喜，所以讲，伊就足安心的，伊即马就是有这个依靠。住宅和独居的阿嬷感觉袂孤单，志工永远是阿嬷的靠山。大新闻，金石里志工吕志祥、石玉芳，台中报道。来自基隆花莲台东将近100位组织环保志工，法官要来对着环保志业，来一个身体力行，将环保理念来推广到家庭，也搁有公司、社区，让人做环保，地球会搁较好。组织环保志工遍布全台，亲像来自台东的杨德祥甲魏美娟，夫妻两个经由做环保，愈来愈健康。身体就是有点脊椎侧弯，所以身体不是很好，如果太劳累会腰会歪，可是自从我去做了环保之后，虽然身体也很累，但是我觉得改善很多，就是我觉得做环保可以让修我们的习气，然后让我们的身段放得更软一点。依然花莲台东今年有将近100位环保新志工来领证，为金小花叔的手中来接过证件，伊嘛发愿要更加精进。平常有时候是上人在讲的一些法，然后在边做的时候边想，然后其实短短可能是7点到9点两个钟头，就是可以让我边做的时候可以想了很多的事情，所以我常常会蛮珍惜这个夜间环保，其实就是我心里一个很好的一个沉淀。应用双手来爱护环境，也希望人人会当清净在源头，让子子孙孙拢会当有一个清气的地球。台视有线陈美芝讲，潘贤聪、博传奇、华联报道。正言上人在岁末行曲在桃园静思堂来举行座谈，回归而且推广组织草创时期在当下岁末的精神，还有新的奖学金帮助贫困的学生，20岁的叶玉群就是其中之一。在这么多的关怀之中，我觉得慈济就像我第二个家一样。多年来辛苦边的志工是妈妈的角色，陪伴在叶玉祥心中。自细汉就送予人做养子，家境贫困，求学的时阵学费是组织全部补助，成绩优秀，两次得到新的奖学金，军校毕业典礼，志工妈妈嘛无欠薪，开朗的背后有着使人心疼的故事。妈妈现在已经离开人间，那她也照顾着没有血缘的二姐，二姐她是一个身心状况有疾病的一个女性哈，那住在疗养院，那每个月一想要为这位二姐而分担部分的生活费。在这种特别的环境下，我接触到了慈济。那因为有慈济的师兄师姐，无私的关心及付出，然后让我觉得，在我觉得我人生中遇到这些很大的困难的时候，给我了一些依靠。在当下红啊一上台，全场惊喜连连。组织来到第53年。回归祖先第一年的当下精神，桃园区的组织人发挥创意，积极推广。一个小朋友他说：“那我也要拿竹筒回去存钱救人。”虽然是一句非常非常简单的一句话，但是让我们觉得充满了希望。效法组织的当下岁月，缅甸农民有人每一顿欠100米，帮助贫困的村民；，更有人每一日欠50块的缅币，换作代票是1块。
迄、那个所在有心响应啦，但是呢，无钱好落，所以他就去带动一把米。这一把米呢，就是啊，无钱，咱来用米铺满，米铺满，就用塑胶罐啊，呼吁大家，无钱好落呢。咱也会用的减食一嘴。爱接力和善良不间断，汇集变作稳定社会暗教的大力量。台新闻肖志杰、吴伯勋桃园报道。台关心天气方面，通过北部甲东北部有短暂阵雨，中部甲东半部有局部短暂雨，中南部是多云。日时是北部加东北部高温23到24度，华东地区2到7度，中南部18度以上。在暗时加透早，也有东北部气温20到21度，是比较较凉。落雨时也会较凉，南部加华东大概2度。咱来看卖温度预测。中国大陆因为非洲猪瘟的疫情继续来一个影响，现在日本也传出有两个案例，农委会紧急公告来停止进口日本外地猪肉产品，违反要开罚100万。拉面、冻饭、寿喜烧，日本料理在台湾受到民众喜爱。不过在中国大陆以后，日本也传出猪瘟的疫情。九月初，日本岐阜县发现感染的案例，是26年来第一件。受袂到这个月16号，当地畜产中心又阁有猪仔验出阳性的反应，防检局紧急下令，日本猪肉产品全面禁止进口。即刻携带大概就是《一级动物产品防治条例》第45条之一，是罚3000元到15000元。违法输入的部分哈，是50000到100万。防检局表示，以过去2-3年来记录来看，日本猪肉一年大约只进口30至40吨左右，占全部总量的0.6%，影响并不大。不过，这波猪瘟的疫情减少，有民众嘛发现，网络平台已经渐渐将猪肉产品落架。就是虾皮就不能下定那个猪肉的食品都不行。日本料理连价位都蛮高。对啊，价位都蛮高，应该不会这么随便。平常也没什么在吃肉，不会吃太多猪肉，所以还好。对店头来讲，算是真大的影响。如果有事情的话，他会通知店长，店长会通知。那店长现在都还没有公布说之后怎么去处理，会用什么替代的吗？防检局表示，大陆甲日本感染的猪瘟型别无同，不过两项的致死率拢高达100%。虽然对人体未有影响，为着避免疫情拖到国内，也是全面禁止来防范。台新闻周怡晨、叶怡玲台北报道。这几个月在台南来发现到三。今日穿山甲，专家怀疑这是进前因为落大雨，穿山甲跌到漂流木，佮因为大雨被冲落去平地。穿山甲这么大只，较有可能呢？因为头先我夹到。这只穿山甲被民众带去警察局，因为伊走入去民众的厝内。饿很久了吗？还是？不知道哎。穿山甲在北宜检查，因为受过惊丢，全身窟窿揪着火。它只吃白蚁，吃昆虫。哦，那如果说我们人为饲养，可能没有办法去找到一个比较适合的食物让它吃。哦，那你只要关个几天没有吃东西，它又在一个高紧迫的状况底下，它可能就是会变虚弱。身躯拢是正确的穿山甲，是二级保育动物。平常时出现所在是伫1000公尺以下的山区，拢是黑暗在活动。穿山甲伫平地被人发现，今年7月有一件伫大内，9月伫西港，10月伫安南区，拢总3件。专家怀疑，会出现伫平地，应该是和进前的大雨有关系。它就是在洞里面。它什么时候冲下来，我们不知道。只要它有可以让它
附着的位置的。穿山甲和大河冲了来，专家提起未当食穿山甲，嘛未当带伊回去出来吃。即马这几只穿山甲经过检查，已经送回去山顶了。台湾新闻台南综合报道。全台湾200几个医护民间救援团体来参加救援演习，因模拟地震来发生，也阁有各种可能出现的相关的病情，来挑战36点钟无中断救灾。大家好，排队。一件搁一件救护案件，无单是下暗，搁有一时。大家好，救命的状况拢无同，这是发生什么代志？分为三个区域嘛，一个区域就是这个 A 灾区，哦 A 灾区是地震哦，那边又发生一个大量伤患的事故，然后有车祸哦，有游览车事故哦，然后有地震。那另外一个灾区是什么样？发生土石流，土石流就淹没村庄。因为经过2006的台南地震、花莲地震，医护人员发现到平时伫咧急诊内底环境，若是搬去外口来参与个救灾，专业更会当发挥，主动发起36点钟无断电的演习，考验到全台来参与的团体代表。平常的流汗比实际的流血要好得多了。所以这一次的活动应该绝对是一个非常值得的活动，实地的户外演练，所以呢，我们就想说来检验一下这个我们初阶跟进阶训练的成果。爱面对着器材无同的伤，人力轮班的规划，这摆演习阁找来民间团体共同挑战。他们都在前面冲，可是后面没有人去提供他们这些所谓的后勤的照顾的东西，所以我们就是会比较想要针对这一块去做，把他们照顾好。一个结合的时候，还看出我们到底欠缺的是什么。炸掉扶慧床，主者志刚，搁炸掉安慰伤患的柔软心。第一摆甲无共病医的人员来合作，希望共同伫有需要的时间点顶端发挥着功能。台新闻主播萧红树带来报道。纽西兰主席之刚谢义忠今年37岁，少年的是爱爬车，来出车祸，不过伊无受伤，但是伊来思考人生的价值，决心要行菩萨道，行善帮助别人。每礼拜固定提供一顿的素食料理，纽西兰基督城的主席之刚温暖低收入户家庭的心甲胃。And you will never know who you can help. You don't have to bring the money back to us, no. 伊是谢义忠承担组织活动，不管是发放、主持、爱撒，组织代志伊逐项拢做。今年37岁，甲组织结缘16年。好像都是乖乖牌的孩子参加，所以以前其实，在高中同学就邀约我来参加实际的活动，可是就一直在拒绝。少年的时阵爱耍，加以饮酒、飙车，和妈妈真烦恼，一直到发生无常、出车祸，心念才转变。完全都毫发无伤，连一点呕声都没有。那刚刚讲到，当天就是复活节，就觉得说好像是不是就是自己给老天给我一个机会。从出现一种道理，组织菩萨道一路行来，拢真坚持。他很优秀，就是他做事情很踏实。他一定要真正说精神理念具足了，他才要出来受证。要不然，其实有些很多会务都是靠他们在推动。受证助行发台湾，真的希望纽西兰慈济能够在当地变成一个主流的慈善团体。大新闻黄子玲、郭志忠台中报道。在台中举行的主席海外培训委员组成真正演习营，学员来自24个国家，因为坐车也阁有时差的问题，身体无爽快。主席今年会拢来进入到台中警署等，为学员的健康来把关。洪都拉斯学员努比亚肠胃炎，连会晓讲西班牙文的师傅嘛来关心。林议会医师联合会诊，予努比亚真放心。这句话嘛变作国际语言。林议会进驻台中警署等，伫咧彰化社头做医生的曾景新，对大学的时阵就是慈青，只要组织活动需要伊，唔惊辛苦，一定来参与。很自然而然的，就是我也认为说，这个就是我要一直走的一条道路。仁义会的成员，大家的这些家人呢，平常我们都是有在上班的，哦，可是大家都愿意这样子，除了上班以外，他们就把他们下班了就又赶过来这边值班。为了减少使用纸，学员每一个人拢有一个细条囡仔，
防水姓名贴，连这个棚灯也重新漆过装电池。我们这个玩的时候，就是要把那个电池拔下来，然后再用那个格子一个一个装起来，反正这样保存就比较安全。伫个会场边仔的环保花是布置花博村得来材料，这个迎宾三扇门底下嘛是旧年村得来。很简洁有力的，然后做一个海报，然后就把那个我的三扇门，就是当成一个相画，裱在那个花里面。发挥创意，搁会当节能减碳，维持人文美学。台新闻精神秘志工中部综合报道。第75届国际麒麟竞赛明年8月在俄罗斯来举行，代表台湾的国手是一个即是非常的瘦，伊身高165公分、49公斤的江登峰，为高一参加比赛了后就开始苦练。三年来，伊除了精进技术，还过来练体力，希望为台湾争取光荣。这次受到手边的木材江登峰最新出炉的家居木工国手，165公分，体重49公斤，体型应讲是史上上佳瘦的伊，唔通看伊无点。搬20公斤以上的木条，就亲像在掼巧克力，要扛家居产品嘛，一点也都袂费力。很沉。其实我们的东西木板啊，还是成品，看起来其实。觉得它蛮轻的，但其实它很重，因为它就是石的，对，它都是实木的。眼前的木龟是江登峰得意的作品之一，同款超过20公斤。比赛过程当中，伊除了要拼木工讲究幼路以外，还佫把作品扛到明星的头前。这一切拢要用到体力。三年前，曾经和指导老师真担忧，因为身体大的话，体力一定要大，要有体力才可以把它搬起来啊，要转动的时候比较才有力量。俯卧撑的话是晚上睡觉之前，做个100下这样。大概100的伏地挺身，有闲就跑步一点钟，大约5-6公里的路程，跟伊时阵的江登峰身高同款，但是体型佫较瘦。要爬上国手的高峰，这位19岁查甫囡仔苦练再苦练。国手都是身形比较高大壮硕，哦，那他是相对来讲比较瘦小哈，但是他志气非常高。证明只要有努力，能突破限制。接下来，江登峰要继续练习，目标是能够增强自己，然后出国比赛，然后替台湾再拿下一块金牌。台新闻主持人谢宏树带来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早起新闻，总时间交给主播倪明君。好，谢佩莹继续来关心国语新闻，我是倪明君。首先来关心的是网络成瘾的问题。网络成瘾越来越严重，世界卫生组织在今年1月正式把网络游戏成瘾症列为精神疾病。而在台湾，网络成瘾以12到19岁的青少年最多，而这些孩子的父母大多也是网络成瘾者。医生表示，网络成瘾会导致社交还有情绪等障碍，想要戒除网络成瘾更需要家长的配合。人手一机的时代，3岁小孩早早就接触平板，3C 保姆成了时下最流行的名词。网络世界满足了孩子的好奇心，游戏软体更提供了生活娱乐，却也渐渐成为了导致精神疾病的元凶。一般来说，青少年的网络成瘾，很多的过去的报告都是放在8%左右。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就没有办法得到社会性的发展、认知功能的完整的发展、价值观的建立，那将来是变成引导小孩走向一个精神疾病的一个路程。只要一周使用网络超过20个小时，不论什么方法都难以抗拒，甚至不玩电玩就会出现情绪低落，还严重影响生活作息，都是网络成瘾的症状。医师建议家长有效的陪伴和搭配药物控制，能够协助孩子脱离成瘾。对，现在像有些药物其实减少冲动 ，OK， 现在孩子可能还是心中对于需求很难延迟满足，他可能还是很急躁，但至少如果能够让他多想个2-3秒。就决定要不要出手，但是家长参与真的很重要。他在使用的时候，有人一定在旁边看他在做什么。
医师表示，要是不治疗，这些孩子在未来有可能出现认知发展问题、社交退缩、出现情绪暴力、忧郁，甚至成年后职场竞争力下降等问题。建议家长要随时注意孩子的生活作息，培养多元兴趣，才能真正远离网络的危害。大新闻雷亚卷源集台北报道。台湾的孩子似乎越来越不快乐，儿福联盟调查，喜欢上学的比例从前年的15.3%下降到了13.3%，甚至27%的孩子觉得自己没有存在的意义，心理健康亮红灯。民间团体就选在11月20日世界儿童人权日的前夕，邀请了将近100位孩童来发声，希望解决课业、交友还有霸凌等问题。学生下课踢球玩耍，看起来无忧无虑。问问他们对生活满不满意，都给了一致好评。满意，满意，90%。但再仔细问下去，就发现有差异。考试考不好啊。应该要几科比别人好一些。他都说你考那么烂，还去读安心班好了。根据儿福联盟调查，学生近50%都认为课业压力大，也有29%的孩子越来越不爱上学。整体生活满意度在总分100分之下，只有75.8分，创下3年新低。另外，校园霸凌问题也日益严重，半年来近20%的孩子都有被欺负的经验。如果全班都不喜欢的话，少数喜欢的那几位就会被视为就是不合群，不理会他们，或者是故意忽视他们。比如说他可能功课没教久了，可能会取一些绰号，然后同学就会跟着叫久了，他可能不开心，可是也不敢讲。自己觉得很孤单，或者是世界少了我也没关系的比例也明显增高。那尤其是到国中7-8年级的时候，竟然有30%的孩子会有这样的感觉，那我们会觉得说非常的担心。孩子的心理状态令人担忧，如果置之不理，恐怕引发更严重后果。不管是焦虑、哭泣，或者是容易生气，行为上面变得比较不理人，或者是拒绝，严重的话可能会出现什么焦虑症啊、忧郁症的可能性。家庭的陪伴、学校归属感都与心理健康成正比。医师认为，要倾听孩子烦恼，多给支持与鼓励，别让他们的童年蒙上阴影。台视新闻周晨、叶怡玲台北报道。再来关心国际消息，美国德州有一架曾经在二战期间活跃，现在是私人收藏的战机坠毁在停车场，2个人罹难。飞机残骸四散，汽车也遭到波及。机上罹难者受邀参加二战纪念博物馆的活动，没有想到发生了意外，其中一个人是退伍军人，而事发的原因还在调查。美国加州林火延烧10多天，造成79个人死亡，1300个人下落不明。美国总统川普前往南北两处火场巡视，对于起火原因只表示会彻底研究。神情凝重地听着救难人员报告，美国总统川普巡视加州南北两处灾区，商讨相关救灾程序。他再次强调，联邦政府会全力提供援助。被问到关于引发林火的起因时，川普也只有简单回应，会尽速完成调查。Another big question is it possible that climate change is a real issue here? Well, we'll be looking at everything. I mean, it is land management and it's forest management, really, is what you mean. But we're going to be looking at every factor and we're going to get to the bottom of it. And I think we can do it fairly quickly. 加州林火延烧一周，目前北部沙加缅度郡内的坎普火场火势已经控制超过50%，南部的乌尔西火场也已经控制了超过80%的火势。受灾民众的家园面目全非，而没被火势波及到的地区，现在则是要对抗严重空污。Health risks in the short term will be irritant effects, sort of irritant eyes, runny nose, cough, scratchy throat, maybe a hoarse voice. The longer this goes on, people get concerned about getting an illness with a cough and bronchitis.购买 N95 口罩的需求量变大，超商工作人员表示，才刚进的几万个口罩瞬间被一扫而空。虽然 N95 保护效果好，但专家警告，不是每个人都适合戴。We would think that people who have asthma, emphysema, chronic heart disease would actually benefit most from these masks. That's actually not true. They're most at risk from these masks because it actually makes it harder to breathe. 气象报告说，下周沙加缅度郡可能会下雨，将有助于减缓空污扩散。大新闻，郑玄编译。
患难见真情，一位火灾后撤离的妈妈卡拉和自闭症的儿子遇到了好心人，找到心灵的力量，也过了难忘的生日。卡拉就像许多人一样，因为坎普野火逼近，紧急撤离。原本以为很快就能回去，谁知一夕之间家园被毁。但是跟其他人不同的是，他有个罹患自闭症的儿子亚历山大，心灵最大寄托，苦心收藏的所有扑克牌也跟着化成灰烬。Printing company right there。原本卡拉在15号要为亚历山大庆祝28岁生日，如今流离失所。收容中心交到的好朋友莱维斯看在眼里，决定要弥补这个遗憾。Small special things that they were missing that could be replaced。一直在帮助受灾民众的莱维斯在社群媒体呼吁，15号带着扑克牌来溪口市帮亚历山大庆生，结果获得上百网友热烈响应。I'd like to say so much thank you, gratitude to everybody who came and just did this. It seems small, a deck of cards, but you know, for us, that's gold. That's there is nothing more important to me than making Alexander happy. I'd say I like those cards.灾难中看见人性光辉，格兰特夫妇在帮助收容中心民众时，把93岁原本独居从天堂市撤来的布鲁迪吉接回自己家去，让这位二战退伍老兵人生最后一里路有温情相伴。大爱新闻吕芳编译。联合国一年一度气候变迁会议下个月即将在波兰登场，为了呼吁全球正视暖化，全球十几万名小朋友写上了对抗暖化的心愿，在瑞士阿奇莱冰川上组成了全球最大明信片。从空中俯瞰皑皑白雪山头，一个大大四方形图案上写着摄氏1.5度。 Behind me we have 125,000 young people. It's the generation of tomorrow giving us a very strong, a very powerful message about our responsibility to take control of climate change. 瑞士阿莱奇冰川海拔3400公尺高山上，12.5万张明信片组成的巨型图画，挑战全球最大明信片纪录，也是来自世界各地小朋友的心声。呼吁全球动起来，救救地球。Kids who have written these postcards, when they come back here, maybe in 80 years' time, they might see rocks and stones. That's how serious the issue is. 阿莱奇冰川是西欧最大冰川，但却以每年12公尺的速度融化，速度之快前所未见。科学家担心，到2100年可能就完全消失无踪。Of your own, and you might not be able to live in your country. Countries are going to disappear. Islands are going to disappear, and places on Earth are going to get just unlivable if we don't act right now. 由于下个月联合国气候变迁会议即将在波兰登场，瑞士政府机构与环保团体携手发起这场活动，对抗暖化，小朋友也不缺席。大爱新闻吕芳编译。大家都知道会透过吃素，也就是大量摄取丰富的蔬菜与水果来降低我们的血压，但是如果您的烹调方式是以大量的油、盐、重油、重咸等等的调味方式烹调，很有可能就会使得我们想要降血压的这个美意消失，因为呢，血压会与我们的调味料的摄取量有相关，所以在摄取蔬菜水果的同时，我们要特别注意额外的烹调方式，以稍微清淡、清蒸、水煮或者是穿烫的方式为主，才能够达到降血压的效果哦。台湾人的大肠癌发生率世界第一，是男性癌症的第一位，女性癌症的第二位，仅次于乳癌。大林慈济医院研究显示，大肠直肠癌患者根治的几率超过了70%，如果接受中西医整合治疗，可以大幅增加存活率。大肠直肠癌目前是台湾癌症发生率排名第一的疾病。根据统计，85%的大肠癌都是来自于大肠息肉的病变。随着时间日积月累，以及生活中致癌物质的影响，有些形态的息肉则会演变成癌症。今年65岁的简素兰，眼前看似正常的她，其实罹患了大肠癌。
而目前大肠癌治疗方式主要仍是以化疗、电疗、手术治疗为主。大肠直肠外科的徐大文医师便是这方面的专家。我们根治率70%，大部分的病人都可以做原来的工作。大家都叫正常的正常，做行李的做行李，驾车的驾车，都赶快。可是还是会有一些小问题啦，比如说体力的问题啦、饮食的问题、排便的问题，还是需要中医的帮忙。视病患需求，西医解决病灶，中医调理体质，这是目前大林慈济医院协助大肠癌患者最常见的合作模式。这个有安怎无？这礼拜，迄老塞拢还好了吼。中医针对大肠癌患者，首先需要辨证，并完全了解西医处置与用药，才能精准地掌握患者的身体状况。像癌这种情形的话，基本上我们用到那种神曲，中药的神曲，肠胃道的用药里面就非常的多。中医本来就是个别化的治疗，它不是统一性的一致的治疗，我们会看着病人的身体状况好一点坏一点，好一点坏一点进行做调整。我们没办法帮他把肿瘤立刻消除，但是我们可以让他身体维持得很好，然后慢慢的对肿瘤就比较有耐受性，然后配合西医的治疗就好多了。我A医师看过吼，食针甲食汉药有差足济，真正差足济。中西医相互合作与配合，疗程中不随意更换主治医师，才能掌握病情最新的发展。所以更重要的是早期发现、早期治疗，随时注意自身的生活形态是否规律，尽早就医，定期回诊，才能赢回健康，重回生命轨道。远离癌症要多吃蔬果，而说到了蔬果，很多人喜欢吃青苹果，这是澳洲重要的出口农产品。这是150年前一位史密斯老奶奶无意间培植出来的。为了纪念她，澳洲举办了青苹果节，今年第33届。慈济志工受邀参加表演钟鼓，并且摆设摊位，号召大家做环保。戴着用回收纸做成的帽子，走在大街上宣导环保。慈济志工参加青苹果节活动，不忘宣导资源回收。摊位上设计游戏，让大家懂得做分类，送上水壶和环保袋，鼓励在生活中落实。希望能够透过环保，因为环保其实是澳洲人非常重视的一个环节。那我们希望能够通过环保这个部分，然后回归到我们慈济的这个竹筒岁月的那个精神。同时也为印尼地震灾民做包子来募款，现场的表演钟鼓齐鸣，则是展现慈济人文，能静能动，让人印象深刻。来自马来西亚的林静妮首次承担节目总筹。因为我之前在马来西亚有参加慈济的活动，然后我觉得慈济是一个很好的团体，我想继续用我自己的时间来做有用的事情。青苹果节是当地热闹的社区嘉年华会，慈济人把握好姻缘，要和众人结份好缘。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澳洲综合报道。星期四就是感恩节，这在美国是大事，传统的庆祝方式会吃火鸡。而德州的大爱幼儿园提倡素食不杀生，老师也引导孩子透过唱歌等表演活动学习感恩。节在孩子心中种下爱的种子，大爱幼儿园同时庆祝4周年庆。老师解说竹筒岁月，小朋友从小养成自助助人的好习惯。静思语朗朗上口。天上最美是星星，人生最美是人情。看到孩子的成长，良好的品格教育，家长最感欣慰。也不用大吃一顿，而是以清爽的蔬果享应素食，身心开朗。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郑惠美、黄存信，美国报道。很多县市大力推动英语教学，在台南从2015年开始就把英语列为第二官方语言，要打造台南成为英语友善的环境。
官方也协助店家制作双语菜单，还安排英语课。我们推出系列报道，带您看看他们的努力。城市中没有高耸的天际线，迎面来的是气质古都特色小吃。这就是台南府城的魅力，连外国游客都难以抵挡，只是语言常常是阻碍。Like soup. Okay, so can I have this rice noodle with this one? Yeah, yeah.比手画脚得常常上演，但更多的是答非所问。It's the taste of the pineapple. I want to know the taste of it. Is sweet or not? Or is salt a little bit? 嘉宾呢 ？OK。要能沟通，才能留住客人。台南市首创第二官方语言办公室，更请来外国网红测试店家。Great tea, treehouse tea, strong, and really like warm. I feel like her English is like really comprehensible. Maybe Anping tea. Anping tea. Yes. It's not sweet, right? Yes. It's sweet? No, not sweet. Oh, okay. Thank you. I can understand everything that she says, and the menu is really clear.发出英雄帖，提供餐费补助，一百位外籍人士当起秘密客。Have the glass cup and the you want to use which one? Glass bottle, please. Glass. Okay. 从中检视店家的英语环境，此时更是把台南的知名度推向全球。点外带杯的时候，他给我那个纸杯跟玻璃杯的选择，然后玻璃杯我就觉得很环保，然后又可爱。除了从双语菜单下手，公部门更辅导店家英语口说能力。Number four, maybe the shop owner or the clerk will tell you this. Okay. 娃娃菜，他直接打 baby food。对，可能是找 Google Translator 或者是对，可是都你会很好奇，你会觉得 baby food 是什么 ？Yeah， 或者是 China girl。大陆妹就是可能上完课之后把这些需要常常会用到的那个句子啊，或是一些产品介绍的东西呢，再把它打印出来，然后就算真的不会讲，至少我们有那个字句可以让客人知道我们的东西。欧盟的官员他还特别写信给我们市政府的新闻处，说他们晃一晃晃晃到一个小吃店，然后呢进去，结果店家提供双语菜单给他们，他们非常的 amazing， 他们觉得说，哎，台南是个古城，它是以历史文化著称的，结果这么的国际化。小小古城志气却无限大，公部门带动民间一起练英文，内化自己，也让世界看见台南。尼泊尔在2015年发生大地震，7000多人罹难，包括慈济在内，许多国际组织前往救灾，也有台湾学生志工前往。两位台大经济系的学生看到教育困境，尝试改变，这一座就是3年，现在已经是一个非盈利组织。大部分人都会回答贫穷，然后贫穷再往下一个，可能就会觉得他们可怜。其实，在这样艰苦的环境里面，看到其实大部分作品很多都是他们很开心的样子。我相信台湾有非常多关注社会议题的人，然后想要用我们的经验去分享，说其实可以这样子关注世界，然后也可以因为自己一点点的小行动，就去创造很大的改变。摄影展当中用帆布搭建小帐篷，这是非营利组织远山呼唤创办人踏入尼泊尔当时看到的景象。两位学生在灾区夸尔克县发现当地缺乏教育，就计划翻转环境。3年来，升学率从50%上升到了98%。他们不仅带着台湾学生当志工，也在当地培育种子，成立青年志工队。透过摄影展看到爱的成果，也和公平贸易组织合作推广手作产品，改变灾民的未来。台湾大约有1000位渐冻症的病友，病发后平均5年半会死亡，他们的家人面临了许多挑战。渐冻人协会出版绘本，用图文介绍渐冻家庭。
绘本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途径，可以把这个故事拉近，然后让我们小朋友也可以了解，或者开始跟小朋友可以沟通一些关于生命这个主题。虽然有点严肃，但是生命教育其实是真的是要从娃娃开始做起。小朋友乖乖坐好，进入绘本世界，内容是渐冻病友的真实故事。作者曲颖家中有三位渐冻病友，为了照顾他们，错失了陪伴孩子长大的机会，孩子也必须提早承担起照顾者的角色。他希望社会大众投入更多关注，了解渐冻家庭的困境，给他们支持与鼓励。曾经美国北加州志工叶伯承出生在富裕家庭，因为看大爱台看到了世间苦难，和太太一起走入此境。太太2006年受证委员，她因为生病迟迟无法完成培训，今年终于完成了心愿，来台湾受证。2017年，美国加州圣何西暴雨成灾，从空中鸟瞰，几乎是一片汪洋。慈济志工在庇护所提供越南裔灾民服务。本身是广东人，在越南出生的叶伯承，整整半个月充当翻译。因为水灾的关系，匆匆忙忙撤出来，全部证件都没有了。我们是人了，人心是肉做的，但你看到别人有困难，那慈济慈善救济。从小环境富足，叶伯承不懂什么是人间疾苦，直到2002年看大爱台，跟同修师姐双双走入慈济，却因为工作脊椎受伤，后来又发现长脑瘤，原本早该走完的培训路拖到今年。这样弯可以，但要小心，有时候会往前冲，如果重心不稳就往前冲。1、2、3、4、5节是离位的，到现在也是在弯腰跪拜或者蹲的时候都会酸痛，而且会爬不起来。生病后身体容易失去平衡，他忍着不适搭机来台参加海外培训委员慈诚精神研习营。经过了那么多年，阿姨要祝福你身体健康，感恩感恩，发喜常在。终于圆梦，叶伯承满怀感恩，未来会持续精进。大爱新闻黄子玲、郭继宗台中报道。慈济志工到高雄旗山元富国中送好书，提供优质的阅读环境。这是台湾第62间启用的静思阅读书轩。慈济志工的双手接下锦丝雨，元富国中的师生好感动，第一时间马上翻阅。不过最期待的还有这个空间。锦丝阅读书轩，满满好书，让接触的大人小孩都有收获。这边的书我都觉得非常的有意义。以前我已经很聪明了，然后现在就是发现其实外面还有更多要学的东西。但是它因为有英文翻译，所以我是在教学生怎么中英文对照，然后告诉他一些单字，这样随时随地随时随刻都可以自动自发的来到我们的静思书轩，静下心来，然后选一本他要看的书。透过志工整顿好的环境，提供舒适阅读空间，而细节中隐藏志工巧思。这样的一个人文阅读中心，让偏乡的小朋友有机会来体会到慈济的一个人文。福慧桌椅的摆设不只单纯当作阅读室的器具，更可以趁机教育孩子。校园中的这个角落，期待学子拥有正能量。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白富美唐江湖高雄报道。再过一个月就是耶诞节，德国柏林植物园已经把灯饰摆满了2公里的圆形步道。新闻最后一起来看看，也感恩您收看这一节的大爱全球新闻，祝福您平安欢喜，我们再会。